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的无心捡漏。这期呢，无心拿出四个晚清时期的同胎画珐琅的小碟。这四个小碟是无心在逛一个美国的旧货市场无意间发现的。其实这个国外的跳蚤市场特别值得一逛，因为咱们这儿的奸商卖到国外的一些假货都会埋藏到一些外国的古董店，俗称埋雷，几乎不会出现在跳蚤市场。因为跳蚤市场呢，是国外的一些普通家庭，他们把自己用不到的东西放到跳蚤市场来回血。外国跳蚤市场变现很快，欧美澳有这个跳蚤市场的文化。咱们言归正传，说一说这四个小碟子。这四个小碟子是晚清民国时期中国出口到国外的铜胎画珐琅小碟子。大家看这个画片，这个人物还有花卉，跟晚清民国时期的瓷器上面的画片异曲同工之妙。这个缠枝花卉图案再加上海棠口的器型，和清代瓷器上的画片基本一致。这四个小碟都是在铜胎上作画。如果我说的您无法理解，那么我说一样日用品您肯定明白，那就是搪瓷。这个跟搪瓷做法是基本一样。我们看看这小碟底部写的什么，写的 CHINA China。 我的一个朋友和我一起去的，他当时一看 China 就笑了。以正常人理解， China 这个词儿出现在商品上应该很晚，但是大家并不了解，很多晚清民国时期出口到国外的一些商品就已经写有 China 这个单词了。本来我们国家向外输出的商品是不写 China 的，究竟是什么时候开始写 China 的呢？大概也就是清中晚期，这个美利坚合众国他们对这个进口商品提出要求，要求这个进口商品必须得在商品上注明出产的国家，所以我们国家也不例外。我们国家要想卖到美利坚合众国，我们就得在器物上写上中国二字，就是 China。 写 China 的基本都是晚清民国的，后来出口要求提高了，不写 China 的，写 Made in China。 写 Made in China 的都要比写 China 的时间再往后推一些，写 Made in China 的基本上都是民国中后期了。这个 Made in China 这个底块直接延续到现在，它还在使用。还有值得注意的是，很多外国风格的瓷器它后边写的一排单词什么什么什么，然后还要写 China， 那个 China 不是中国的意思，而是瓷器的意思。千万不要以为所有写 China 的瓷器都是中国产的，千万不要以为这种铜胎画珐琅的器物非常好保存。其实这种铜胎画珐琅的器物非常难保存，很容易出现裂纹。我买了一批就挑中这四个全品，其他或多或少都有点瑕疵。最后提一句，这种铜胎画珐琅器物也有新仿的，但是对比新仿的铜胎画珐琅的器物呢，新仿的画得非常死板，有的甚至不是画的，是印的，一点笔触痕迹都没有，人物整体画的也是非常丑。我认为目前还是很好分辨，但是以后就不知道了。好了，感谢大家收看本期的无心捡漏，喜欢的朋友给无心加关注点赞，谢谢大家。